现在已经是2点钟了，准备出发。本来中午的时候就想走了，中午的时候刮了好大的风啊，现在还在刮着风呢，其实，但是明显比中午的时候小很多了，还是要继续往前走，因为地方比较偏，也不容易买补给。先走完这段坡再说吧。昨天爬那个坡真的是够累啊，这段时间反正天天的是爬坡，还不知道有多少坡在后面等着我呢。先抵达这个山丹那边去啊。你看还在刮着风呢，因为海拔高啊，这个风也比较大，呼呼呼的。昨晚这是用这个雪洗碗的，化雪成水。刚才说小，现在又刮起来了。你们看一下我这个烟囱，烧煤之后呢，就会有这些黄色的液体啊，从这里面流下来，你看到没有？流到地上去结冰了，冻住了。这个东西味道特别的冲啊，也谈不上臭，反正就是闻到很不舒服那种感觉。看到没有？大白天的还能看到这哈气，太冷了。这个风从前面吹过来的，迎面吹来。今天是逆风骑行爬坡，我现在还是一路上坡呢。刚才经过了一个加油站，底下买了点水，这脸好冻啊。我衣服上那个帽子不行啊，那个脸还是吹得到，太冷了。马上要戴上这个，要是没这个遮脸帽的话，今天肯定走不成了。这风吹的实在是太冻了。熬到头了，终于要进入这个长下坡路段了。你看，连续下坡。长度30公里，哇，30公里的下坡我还没试过呢，试一下。我哪怕是现在戴着这个手套，这个寒风吹的这个手还是很冰冷的里面。我还以为避险车道只有高速上面才有，你看，就这个，一旦那个大车失控了，或者什么车失控了，直接跑到这里面来了，就会阻止那个车子前行。很危险啊！有的地方是沙子，那个地方怎么是小石子啊？你看，小石子也能避险吗？这边还有一排这个轮胎啊，这不就是一些鹅卵石嘛，就小块一点而已。那手套没什么效果，风太大了，这手指头也是冻僵了，没感觉了。我进到这里来，点一下这个火，烤一下。哇，舒服了，舒服了。烤一下，这个血液马上就循环起来了。刚才我想这样子抓东西都抓不稳了，抓不住，他那个手就是抓不了，僵硬了。看一下，今天真的就是逆风骑行，风就是从正前方吹过来的，难怪这么冻，又是高海拔。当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，当河水不再流，当时间停住，日夜不分，当天地万物化为虚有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手，不能和你分手。你的温柔是我今生最大的守候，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让我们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。现在已经抵达了我今天的目的地老君乡了。
我有一个快递在这里，就是那个碳。不过经常在路边捡那个煤块，也不是很急用。就在我要拿快递的这个箱附近这里住一晚，明天拿了快递再说。刚才把这个取暖炉点起来之后，我就跑到乡里面去买了2个花卷回来。今天晚上就吃这个，因为想着上次那个鸡腿还没吃完呢，今天晚上就把它吃完吧。最后这点存货了，不过还有干货，先把这些吃了，把它搞来炸吧，切出来。哇，外面太冷了，那个风还一直吹着，还下了点小雪。尝一尝啊，黑椒鸡腿排。里面还是嫩的。好大个花卷，这个花卷不错。来2小口吧。我现在离三丹县城好像还有个30多公里。这螺丝椒，把那籽去了，它还是有点辣。哇！今晚就在这片雪地这里过夜了，明天拿了快递继续出发。
刚才出去收拾一下东西都受不了，外面太冻了，把锅拿进来洗啊。总是有些网友问我啊，每次炸鸡的时候用什么粉炸啊？其实我这里不规定啊，面粉、生粉、糯米粉都行啊。上次我炸的那个好像是用生粉炸，这次炸的也是用糯米粉，好像感觉都差不多，炸出来都是一样的脆，酥脆。好了，这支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见。把锅洗了就睡觉了。